前面是做二氧化氯的一个喷洒消毒，后面是地板的一个清洁的过程。最近因为从欧美回来的人非常多，好，所以他们身上来讲的话，很多人习惯就是把衣服，不要就是穿在外面的这套衣服啊，就直接丢掉，或者是他们的一些防护衣就丢到垃圾桶。所以垃圾桶这段时间也是我们消毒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。是一些资源回收桶的时候，这样做。那最重要还有一个点就是我们的厕所洗手间。